那一个基本动作呢，就是一个基本功的扎实的一个重点。当我们呢内侧跟我们的球呢的一个中心点可以吻合的时候，那我们在做控球的这个部分呢，就会变得比较拿手。好，谢谢。那我们谢谢演示的同学。那第二个要演示的呢，是藤球的对传。那我们请演示的同学呢，到前面来。好，我们可以开始了。一个藤球的对传呢，必须要你的精准的一个内侧的一个角度呢，将球先往上接起来，再轻松的把它传到对方的脚上。就到交通国中来访视我们的视讯舞蹈的呈现。简单的讲，我们在103学年度、104学年，今年也就103、102学年度9年12年国教视讯舞蹈呢，我们屏东县在美式升学超额比序方面呢，都获得到我们屏东县最绩优的学校。没有感动到学生，那其实有再好的设备，或是有再好的课程，也没有办法提供他们去学习。我觉得我们学校最棒的地方在于，我们学校的每一位老师，他们都非常用心的在帮助学生。